美国呢被说无法同时跟中俄开战，所以看到呢美国想要管控分歧，像是呢美国跟俄罗斯在2022年的1月10号将要在瑞士日内瓦举行会谈，讨论乌克兰局势跟军控的问题。不过呢俄罗斯总统普丁表示，如果西方不能保证北约不接纳乌克兰，他会考虑呢再怎么样在适当的军事措施会采取哦。而且呢因为北约让乌克兰加入，还在呢乌克兰部署北约武器的话，你呢只会需要4到5分钟就能够打到莫斯科，所以他没有办法接受，这就已经是跨越俄罗斯的红线。普丁认为呢俄罗斯已经是退无可退了，俄国必须要喊住手。另外呢俄罗斯还警告芬兰啊跟瑞典不结盟是确保北欧稳定的要素，要是北约也拉拢了芬兰跟瑞典加入的话，俄罗斯也会做出明显的回应。那普丁还说呢，美国跟北约国家如果继续向东扩展，俄罗斯会有很多的选项可以回应。Но это зависит от тех предложений, которые сделают мне наши военные эксперты. Будут бесконечно болтать, бесконечно говорить о необходимости ведения переговоров и ничего не делать, кроме того, что накачивать соседнюю страну современными системами вооружения и наращивать угрозы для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с которыми мы должны что-то делать, как-то жить.好，美国啊花了好多钱，但是呢讽刺的是你斥资了20亿的 B2 轰炸机最近啊现身到大众面前。它虽然号称隐身呢，但是却被发现呢有一架的 B2 行踪居然被谷歌的地球给捕捉了。有网友呢在浏览谷歌的地球的时候，在密苏里州的怀特曼空军基地附近呢发现了 B2 轰炸机的身形，而且呢许多用户留言表示呢它独特的飞翼外形啊很神秘，很容易联想到外星太空船。根据呢军事的时报报道呢 B2 轰炸机是诺斯罗普公司的杰作，那而且呢总产量相当的稀少，只有21架，但即便是五角大厦里面呢最隐秘的高科技技术，显然也是没有办法躲过谷歌地球的窥探啊。美国被说真的无法同时跟中俄开战，所以不断的围堵中俄，但是拜登又被说你底气不足，常常双标吗？尤其来看到拜登政府呢12月初宣布不派政府代表团出席北京冬奥会，但是又以所谓的安全啊医疗支援为由，私底下向中国大陆提出了申请，派遣了18位的官员参加北京冬奥会。中国大陆证实这个消息，白宫也做出回应了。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的发言人说呢，美国政府本月初宣布的立场不会改变，就是外交抵制，还说呢我们打算提供领事啊跟外交安全的服务，要确保我们的运动员跟教练员训练员的工作人员的安全等等的，并且获得我们所有海外美国公民提供的美国公民的服务，任何呢签证的申请都是针对这些领事啊还有外交安全人员，那他们这些人员不是要参加奥运会的官方或者是外交代表。针对白宫的说法，您觉得是在硬凹还是嘴硬吗？来聊天室写下您的看法，记得多留言以及按赞。对此呢，大陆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表示，美国你一方面声称啊不会有任何外交或官方代表，一方面呢又为所谓来自国务院啊国防部等多个部门的官员提出申请，这一套说辞令人费解，而且无论你美国怎么解释，事实就摆在眼前，敦促呢美国要践行奥林匹克的精神，停止将体育运动政治化的行径，停止任何干扰北京冬奥会的错误言行。距离北京冬奥开幕不到40天，这场全球瞩目的国际体坛盛会浓厚政治味挥之不去。本月初，美方宣布不会派政府官员出席北京冬奥会。近日，拜登政府又向中方提出，将派遣来自美国国务院和国防部的18名官员赴华。消息一出，震惊国际，因为美国在不到一个月之前还大声号召各国外交抵制北京冬奥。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will not send any diplomatic or official representation to the Beijing 2022 Winter Olympics and Paralympic Games。我可以证实的是，中方已经收到美方有关人员的签证申请。此前，美方出于政治操弄的目的，在没有受到邀请情况下，自导自演了所谓不派外交或官方代表出席北京冬奥会的
闹剧。尽管大陆媒体报道引述美国强调申请官员参加北京冬奥目的是为运动员提供安全和医疗支持，试图合理化前后矛盾的做法，但不仅后续还会再提交40多名官员签证申请，也让外界对美国所谓的外交抵制定义再掀质疑。I want to know if that means if your decision not to send anyone means that there's not going to be any support. And what you're telling me is that there will be support. We of course will provide American citizen services support to our athletes, coaches, staff.美国一边抵制一边递交申请，引来北京批评，连原先挺美国的盟友恐怕也都看傻眼。先后加入抵制的还有五眼联盟，紧紧跟随美国脚步，想避开冲突的日本则是选择折中处理，不派高层官员出席，但也有国家挺冬奥立场坚定不受动摇，包含确定出席的俄罗斯总统普丁以及法国、阿根廷、智利等国。美国在东亚盟友南韩则是还在观望。记者张力报道。但是南韩呢，其实也看起来哈，应该是会参加这个所谓的北京冬奥了哈。另外来看到美国抵制呢冬奥，就是说用新疆人权来当作理由，甚至呢还通过了防止强迫维吾人的劳动法案。那居然是认定所有新疆的产品都是强迫劳动，所以呢来看到环球时报有指出来说，大陆的棉花协会呢其实有严正的表达声明，强烈的谴责美国政府，还有坚决反对以人权之名打压大陆棉花的产业行为。声明指出来说，作为世界第二大的棉花生产国，第一大的棉花进口还有纺织品的生产国，中国大陆为世人提供了许多丰富的穿衣选择，也成为呢目前全球纺织产业当中举足轻重的一环。而美国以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案为由，禁止呢相关的进口啦跟新疆的任何产品。大陆棉花协会声明，此举将会对大陆纺织产业产生严重的影响，而且扰乱了全球的纺织品，尤其是棉纺织品的生产跟贸易程序。而大陆的棉纺织将会坚持继续对外开放，外部的打压根本不能阻碍大陆的棉纺织的发展。说到了北京冬奥会倒数38天，各项的准备工作也进入最后的倒数阶段。身为赛区之一的河北张家口，除了颁奖广场在25日正式落成之外呢，而看到的是国家冬季两项的中心呢，其实也在28号开始国际的训练中，对呢多项的设施进行最后的测试。我们要让大家看看哈，冬奥会不只是所谓的外交场，其实呢好好看比赛。好好看中国大陆的场地其实是非常吸睛的，因为举办这一次冬奥会可以说是华人的骄傲。你看这个场地呢，可以说是展现了中国大陆综合实力的展现。河北张家口赛区的颁奖广场正式落成并进入测试排练阶段。张家口颁奖广场的舞台设计主题为激情逐梦，设计师以张家口赛区雪上项目为基础，结合滑雪姿态，用动态线条勾勒，再用雪山造型点缀，契合张家口赛区场地自然条件以及雪上项目特点。预计将在冬奥期间运行14天，举行49个项目的颁奖仪式，颁奖前后也会有灯光秀及文艺表演等庆祝活动，展示得奖运动员的精彩瞬间，并烘托现场气氛。除此之外，张家口赛区国家冬季两项中心也在28号开始国际训练周，将对赛道、靶场、打蜡方等相关设施以及场馆的17个领域进行测试，而这也是今年最后一场测试活动。最后在一个多月的时间，我们还是要精益求精，把场馆、临时设施什么做得更好一点、更完善一点，让运动员来这儿比赛了有一个更舒适的环境。而冬奥选手村也已经准备就绪，在北京、延庆、张家口三个赛区都分别设立选手村。北京的冬奥村位在北京奥林匹克公园的核心区域，设计构想是来自四合院，20栋建筑物围成6-7个四合院，房间窗外更可以看到鸟巢体育场。我们统一了装修标准，也就是说，无论是哪个国家的运动员，你来到北京冬奥村内，你居住的每一套户型里面的装修标准都是一样的，而且提供的服务也是一样的。选手村在冬奥比赛过后，将在公寓打造屋顶农场，种植可食用蔬菜以及花园空间，并提供园艺耕种的工具，让居住者参与农场的种植，将农业生产、生态绿化和城市建筑有机结合，进行永续经营的理念。记者廖婉云综合报道。
跟全球华人互动一下，大陆举办冬奥有没有觉得很骄傲呢？场地是不是非常赞？来聊天室一起互动一下。美国阿贝说你抵制冬奥彻底失败，跟着他冲的就剩下一些反中极先锋了，比如说是立陶宛，就是在台湾问题上跟着大陆对撞，导致遭受到经济损失。据了解呢，立陶宛的港口货物的周转量遭受到巨大的损失。俄罗斯的卫星网报道就说呢，由于欧盟还有美国对白俄罗斯的制裁，使得白俄罗斯的货物损失将会导致2022年的立陶宛货物周转量减少 40%。 那谁叫你要跟美国冲呢？目前出现了一种趋势，部分立陶宛的港口客户可能由于大陆呢会有一些相关制裁吗？所以拒绝通过立陶宛转中国大陆，他们呢转而呢透过了比如说拉脱维亚或波兰的港口运送自己的集装箱。所以立陶宛抗中恐怕还是要看看你自己有多少底气了。另外呢，英国经济学人呢，来经济学家的杂志呢有发表文章说，大陆单方面宣布把中立的外交关系降为是代办级，要求立国的外交官在呢上交在华身份的身份证件，那变更了外交使团的身份，逼走立陶宛驻华使馆人员，这是英国的媒体所说的。大陆外交部则是说，中国逼走立陶宛驻华使馆人员，这完全都是所谓的污蔑。中国逼走立陶宛驻华使馆人员，这纯属污蔑。立陶宛背信弃义，公然在国际上制造一中一台，严重损害中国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破坏了中立赖以建立大使级外交关系的政治基础。立陶宛政府在事先没有通知中方的情况下，突然安排所有驻华外交人员不辞而别，随后又散布不实信息，企图转移矛盾。中方对此表示坚决反对。立陶宛即使罔顾是非曲直，颠倒黑白，也不能掩盖其一而再、再而三的错误行径。我们相信，广大国际社会能够坚持客观公正立场，不会偏听偏信。其实呢，说到美国围堵大陆呢，来看到尤其是高科技战，但是美国真的是爱台湾，还是所谓的爱台湾的台积电呢？来聊天室一起互动，等等会告诉你啊。美国学者竟然说，防止大陆武统呢，台湾应该要自毁半导体产业。我们先来看到是路透社报道说，台湾晶片产业呢，已经成为美中交锋的前线的台湾的专题。他文中呢就特别提到说啊，在美中两大超级强权的对决之际，台湾呢靠半导体产业塑造出自身呢防御的绝招，已经变得呢美中双方都不可或缺了。路透社有点出来说，像台湾的晶片巨破台积电主宰了最先进的半导体制造，掌握了当今呢还有未来尖端数位的装置以及武器都至关重要的技术。那根据呢业者来估计，台积电其实看到了它这类的相关晶片在全球产量达到了 90% 以上。美中两大超强呢都发现说自己深深依赖台湾这个小岛，而两国日益紧张的竞争当中，台湾身处中心的位置。另外呢，路透社有分析，对于华府而言呢，如果让日益增强的大陆在冲突当中占据了台积电的晶圆厂，会威胁到美国的军事还有科技的领导地位。如果是北军当局进行侵略的话，没有办法保证可以完好无损的夺取这些珍贵的晶圆厂的话，这些工厂可能会沦为战斗当中的牺牲品，切断了对大陆广大电子产业的晶片供应。路透社其实还提及的说，中美双方都想要打破对于台积电的依赖，华府其实已经怎么样？已经呢说服这个台积电呢到美国呢去设立先进的半导体的晶圆厂，并且呢准备怎么样？要花好几百亿的
这个美元呢重建所谓的晶片制造产业。另外一方面呢，来看到就是北京这边呢，其实也是砸下了巨资啊，希望能够怎么样呢？能够呢有一些卡脖子的问题。但是呢，他有提到说，大陆晶片的产业在多项领域呢，其实是落后了台湾10年左右，而且呢，未来可能会有扩大的趋势。而这些晶片代工厂呢，对全球的经济是非常宝贵的，所以有些人就把台湾这个晶片产业叫做什么呢？叫做细盾，要吓阻中国大陆的攻击，确保美国能够提供支持。台湾的经济部长王美花呢，在9月份受访的时候告诉路透社，半导体产业跟台湾的未来是非常密切关系的。他说，这不只是经济安全，看起来也是攸关国家安全。路透社就提到了，对于台湾的危险之处呢，就是台积电啊，这个晶圆厂位在呢火线上，这个工厂呢位在台湾的西岸啊，而且呢面朝中国大陆的这个所谓的狭窄平原上，两岸呢最近距离呢就是130公里。另外呢，新竹的台积电的总部呢跟周遭的晶圆厂其实离岸边只有12公里，这些呢就叫做红色海滩，其实很有可能会被入侵的。曾经担任 CIA 的高级官员拉瑟就说，华府的一大担忧就是北京可能会控制台湾的半导体产能，这对美国经济其实都会有毁灭性的打击。美国的国防部的高级官员也特别表示说，必须要阻止大陆对于台湾的攻击，因为呢，台湾的半导体产业对美国来讲是非常重要。所以你是爱台积电，不是爱台湾吗？所以来看到美国学者哈，现在有竟然建议，如果要防止中国大陆武统的话，要炸掉台积电。这是呢美国陆军战争学院的季刊叫参数，他发表了相关论文《遏制亚洲侵略，威慑中国入侵台湾》的这篇文章，他就建议呢，美国跟台湾领袖应该用焦土战略、覆巢之下无完卵的做法呢，来威慑大陆侵台，要考虑呢让台湾不惜摧毁自己最有竞争力的半导体产业，说服大陆相信，就算武统成功呢，也只会得到毫无价值的台湾，甚至呢会影响你自己大陆多年的科技发展。这篇文章来看到是密苏里州大学的国防战略还有安全研究系的系主任叫做麦金尼，还有另外一个呢，则是科罗拉多州的州立大学政治学副教授哈里斯，他们两个一起写的，真的好好看看他们，是他们两个写出来这个很妙的文章。他说，随着中国大陆军力的发展，就算美军介入呢，解放军也能攻占台湾，而且在14小时之内就能够完成入侵。而美国跟日本要来救台湾，要24小时。所以呢，来看到华盛顿跟台北应该要做一些相关的惩罚，威慑这个所谓的联合战略，要说服大陆，虽然你可能可以用武力来短时间征服台湾，但是呢，其实北京要付出无法接受的经济、政治跟战略的成本。这样的策略呢，就可以阻止大陆入侵台湾，同时减少不必要的大国冲突。还说台湾领导人现在就可以表明呢，不会允许这些半导体产业的设施落入到大陆的手中。我们现在听听看前驻纽西兰谢文吉他是怎么分析所谓的自毁机制呢？他应该叫美国自己把自己的高科技也毁灭一下，凭什么要台湾毁灭高科技？所以这些人哦，所以美国有些，我说穿了，就是一些土蛋，他台湾也没来过，台湾长什么样子也搞不清楚。说实话，亚洲这个怎么情况更不晓得。这些啊，就什么关在自己学校里面啊，在那边啊发表这些啊，真的不接地气的论文，说穿了就是啊胡说八道，真的是胡说八道。你怎么会叫台湾来做这什么焦土政策？那你很简单嘛，那你现在任何有受威胁的国家，那你叫乌克兰把他自己的工业也都摧毁一下算了嘛？这个焦土政策是什么时代了？现在已经是21世纪全球化时代，你叫人家还自废武功，而且他在美国隔了48000里叫我们台湾自废武功，你为什么你美国不自废武功呢？你美国把你的这些武器摧毁一半，全世界就太平了。对，你一年搞了7000多亿美金的这些军费，养一些这些美国这个军方的这种弹头。
美国啊，到底是不是真的挺台湾了？被打上个问号。现在竟然还有兰德智库的学者建议台湾主动跟所有的邦交国断交，以免尴尬。日经亚洲的评论呢，就有特别发表了这一篇《台湾孤单一人更好》啊，叫《台湾 would be better off alone》啊。他的评论文章，他呢其实就是一个兰德智库公司的研究员，叫做葛洛斯曼。他特别提到呢，就是说啊，台湾呢有一些呢所谓的邦交国，你啊单方面放弃好了啦，因为台湾呢除了梵蒂冈啊，其他都是又小又穷的。尽管蔡政府说否认了金元外交，他意思就是告诉大家哦，台湾呢这些所谓的邦交国，你通通都断掉好了啦，你不然哈会怎么样？避免尴尬。比如说呢，来看到中国大陆现在推进了很多一带一路嘛，而且这些一带一路是很适合发展中国家的。台湾的外交部呢，应该变一二轨啊，或二零轨啊，去跟其他他认为有战略意义的国家来合作，比如说跟美国、日本啊、韩国啦、澳洲啊、印度啦、加拿大这些国家来合作，而不是啊跟这些其他的所谓又小又穷的国家合作。所以他呼吁呢，台湾把所有邦交国都断光光。你支持这个论点吗？我们一起来聊天室聊聊。其实来看到，在日本媒体23号呢，有曝光日美的制定作战的草案呢，要应对台湾突发的事态之际呢，来看到日本防卫大臣提出哦，要跟大陆的防长通电话，真是中日两国的防务部门的领导人从去年12月视讯的会议以来，首次再次的一个会谈。大陆国防部公布的消息当中就提及了，是27号的时候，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魏凤和，他呢是应邀日本的防卫大臣岸信夫进行了视频的通话，表明这次是你日本主动提出来的高层会晤，那日本到底想要什么呢？来看到呢，其实在他新闻稿当中就有说，这次大概是2个小时，那日本的共同社也进一步表示通话时间超过了预定，那到底谈了哪些内容呢？中日的新闻稿其实就可以看得出端倪。我们来看到中国大陆的部分，中国大陆国防部呢就有说有谈到东海啦、钓鱼台还有维护主权、海洋权益等等的，这是中日的防务部门要加强高层的交往。比如说，还有在台湾的亚太，中国大陆都有阐明很他们想要讲的一个立场。那日本部分呢，来看到有讲到东海啦、钓鱼台啦、台湾啊、南海问题，重点是这一块哦。第四点，中日防务部门的直通电话，这意思呢，大白话就是说要求啊，希望能够跟中国大陆建立一个防务的对话机制，这个机制有点像是热线，就是呢要避免冲突、管控分歧。如果真的要打仗的话，中日两国的国防部门其实可以通上电话。这一段呢，其实是日本非常重要的。我们先来听听看岸信夫是怎么说的。岸信夫说，日方愿与中方克服疫情影响，加强战略沟通和危机管控，共同努力构建建设性的、稳定的日中关系。可以看到呢，这一段话其实呢就是日方非常要求的，也就是希望能够跟中国大陆建立中日防务部门的直通电话。这一点呢是日本很想要的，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尽管呢、日本呢、在这个对话当中说钓鱼台啊很反中国大陆的相关介入啦，或者是来巡弋啦，或者是说台海的安全等等，好像有说很多重话，但重点就是呢，日本希望能够建立中日防务部门的直通电话，也跟美国一样，是不是也要管控分歧呢？看到美国想要跟中国大陆对话，尽管叫这些小盟国呢冲冲冲，但是美国其实在管控分歧，现在日本看起来也是要管控分歧吗？看广告就是支持中天，多看一支多帮一点，看满30秒中天更强大。日本啊，嘴巴说好挺台湾，但在乎的只是何时能否进口台湾吗？何时开放福岛的食品？台湾蔡政府一再强调呢，目前没有讨论。台湾外交部长吴钊燮也说，开放福岛食品目前没有时间表。但是日本台湾交流协会代表呢，来看到是全玉泰，他明确的指出，双方其实有谈到何时的问题，还说呢，农历年前呢、是什么呢？叫做开放的好时机，衷心期待。而且呢，台湾的台北市的议员王宏威就说呢，反莱猪的公投没有办法过关，日本何时加紧禁逼台湾？包括呢，日前举办的执政党2+2的会议当中，日本再度
重申要求台湾开放日本核食。与此同时，蔡政府还偷偷的偷换概念，拿掉核食的标签，改为日本福岛地区食品，竟然简称叫福食，福气的福啊，叫福食。王宏威痛批蔡政府真的是骗上瘾了，反莱猪公投呢，把莱拿掉变成反美猪，现在又来一次了吗？